王老师，这个娃儿渴得很了，你当真不管啊？你不是带着的吗？等我换再说。哎，老妈，那五把披风在哪里找的呢？到外头到边去游噻。要那我也看一下。好东西啊！这就是我找的仓库。不吃了就不渴了，宝贝。这个就是我们找的鹿稿。这是我找的五披风。这把去完了。
这个冰冷兄弟。王老师，你给王一晨弄谁一下？你以为啊？那样。丢丢，丢丢丢丢。甜甜。好甜好甜，甜甜的，丢丢一丢丢一丢丢啊一丢丢，甜甜的，是不是？甜甜的。啊，好甜，丢丢丢丢，妹妹丢丢去丢丢，你点火点什么？你点这个，你第一根，哎呀，棒，好棒！两个，完蛋。tự nhiên giờ rồi em 你把他们的倒过来弄好的，你来块噻。